我下船了。方军，别忘给我一个大鸡排、小鸡排，你们喜欢吃哪一个？这个是香辣的，这个是原味的，我来个辣的吧。嗯。太过瘾了，真鲜美。老铁们，你们想吃吗？想吃的啊，尽管来我家，碗筷也不用带了啊，我家里有。来吧，老铁们，帝王蟹熟了，我来个头开好不好？我数一二三，你们双击啊，一二三。哎，算了算了，开个玩笑。还得吃个波龙啊！哇，哇，我不舍得吃啊！进来的老铁，有没有喜欢吃波龙的？嗯，有的话，一定要果断给我来个双击。嗯，因为太鲜美了。双击，双击。这个给双击的，这个给评论的，双击评论的老铁，这一锅全给你们了。我来吃一个八爪鱼，有晃有晃。老铁都说我不够拼，都不给我双击了，今天我也拼一次啊！认识吗？要吃我就吃一个最过瘾的啊！太辣了！
想吃的老铁，能不能给我来一颗红心？来个竹节秤，住进来双击的老铁，踩着小人步步高升。我来一个一口闷啊，如果能闷得下，咱老铁一定要给我一个双击。酱汁大鲍鱼做好了，老铁大不大？这只鲍鱼啊，花了我一个月的生活费。新来的老铁，能不能，哇，能不能给我两个双击？男生一个，女生一个啊！哇，这太大了，哇，怪异啊，里面是这样的颜色，这个可不能吃啊，吃多了会中毒的。这个是内脏，摘下来。哇，接下来就吃大肉了。嗯，长了这么大，第一次吃，真的太好吃了。记住了，这个不要吃啊。来一个虾中之王，老虎虾。听说它是母的啊，特别特别肥。嗯，虾脑都是鲜的。虾肉大不大，老铁？进来的老铁，你们吃过吗？哇！没吃过的老铁啊，能不能给我来个双击？有时间啊，来我家，我请你们吃。嗯，必须大口搂它才过瘾。芝麻开门，我发财了，老铁。哦，这个视频啊，给我双击的老铁都有份。哇，这个怎么长在上面了？太大了啊！哇，双击评论的啊都有。哇，这么多，发财了，发财了！看一眼，你见过这样的宝物吗？双击送我上热门啊！明天给你们弄更好的宝物，发财喽！输了，来一个大鸡排啊，加上点辣椒油，哇！太香了。鸡排必须大口大口的吃才过瘾。进来的老铁，你们想吃吗？想吃的啊，给我来个双击好不好？